大概每个老师都会被要求要录制一些相关的数位教材，所以今天我刚好跟那个廖老师稍微聊了一下，他今天非常的，我觉得他真的是佛心来的哦，然后那么远过来，而且他等下介绍软体几乎都是免费的软体，那所以也不会对于老师或者是说学生，你未来要协助老师在制作一些数位教材上面就造成一些负担。好，那我们就热烈欢迎我们廖老师来做专题演讲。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早。这个时间要问早，对不对？哈，因为我平常如果上课是那个一二，我现在最近这个学期是礼拜一、二、三、四的，所以第一节课通常我还有时候会准备电锅，有没有？要暖胃一下，现在天气比较冷了，这样才会开始比较清，大家比较有精神哦。那各位，其实你现在看到，像我们现在平常。同学在上其他老师的课，有没有其他老师有做过上课录影的？有没有？比较少哦，都一定要面对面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其实现在真的很方便，尤其现在最近这两年来，教育部一直在主推一个东西叫模课师，哦，英文是 MOOC，那大陆的话称作所谓的慕课，哦，慕课。那么现在很多这种所谓的开放的课程，那老师呢也一直被鼓励说，哎，要能够提供这样的课程，那一个前提就是老师要稍微习惯录影。那怎么录会比较好？以前有一种方式是叫 OCW，就是像我们现在，比如说在教室里面，然后后面就一台摄影机，有没有？那你就一台摄影机，那就把老师上课过程就录下来。那这种方式是一种方法，一种方法。但是呢，这样的方式呢，稍微的就是说，比较没有互动性，就很单纯的，就还是单向的，老师主讲，但是呢，就没有所谓的比较互动性的内容。那么，模特师就比较偏重在就是，因为都是线上学习嘛，所以他必须要可能就是要多一些互动的部分，啊，多一些互动部分。所以影片呢，我们就常常会是把一段主题的长度定在大概5到15分钟以内，因为超过10分钟，同学大概就开始精神不是很集中了。超过15分钟不会跟老师讲，直接叉叉就好。我再见了 我有空再看 哦，所以他那个专注力就可能没有那么长哦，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天一个很重要跟各位分享的。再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，像今天的话应该是同学居多嘛，那等一下我可能就是会尽量用同学的角度，还有一部分老师的角度，我们来看看教学录影到底有什么样的方式比较好用。因为如果我们一般用所谓的 DV，或者甚至同学，你有没有用过你的手机录影？你会不会录很长？不会，对不对？强强的用，因为那个现在机顶，虽然也很多，但是录影的话一定档案比较大嘛。那你觉得我们这种录影的方法档案会很大？这样我就不想玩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以前老师不太喜欢做这种所谓的后置的工作，为什么？档案非常大。同学，如果有没有人是当老师 TA 助理的？有没有？有哈，你要不要帮老师做简介？还暂时还不会，对不对？以后如果要你花一天的时间帮老师整理一堂课，你要不要？你会考虑一下，对不对？因为学校给的钟点没有那么多。哦，那所以说我们这个录影其实不会太大。像我昨天是去嘉义一个国小上课，那他们用的是神众有捐赠，全台湾有15所学校智慧型教室，60寸的那种触控式的荧幕，然后整间教室就是用平板上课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其实也还好，对不对？那我在前一天，礼拜二，我是到金门，所以这个礼拜比较忙，跑来跑去的哈。那但是呢，这些录下来的，等一下我给您稍微直接看一下，你会发现。一般来讲，我如果是一般性的上课，2节课或3节课，大部分是控制在200到300 MB 之间。因为其实老师上课也不是一直讲嘛，中间还是会有稍微停顿一下，对不对？或给同学练习啦，甚至是说，比如说讨论的，那讨论要不要录，就看老师自己。好，那以我现在这一段来讲，我刚刚是不是讲一点点时间？那我就把它停下来，给您看一下喽。